奥迪 A8 的空气减震到前店后厂店更换，一条就要65000台币，2条就要去到13万台币了。但是还有很多人不知道维修。我们先把减震拆开，看看漏气的原因是什么，然后再决定到底是修还是换。拆开发现缓冲胶老化不堪，都已经磨成碎渣堆积在减震里面，而且还发现这个皮囊也已经老化开裂，这才是漏气的主要原因。我们先将损坏的易损件更换新的配件，再将这套新的皮囊使用专业的设备扣压回去，就可以解决漏气的问题。看到这里，不妨给我们的师傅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，关注收藏起来，避免以后找不到。再把机芯与漆包组装回去，最后再重新打压测试。这样的维修我们只收3位数一条，你觉得是否合理呢？